师父最近的情绪似乎十分的不稳定，脾气也越来越大了，可能是师父遇到了什么难题参悟不透吧。还会有什么难题？说穿了就是为了师娘的死，还有今天对他的不谅解。师父与师娘的事情我们所知的并不多，不过从师父收藏那把梳子收藏了那么久，和师娘临死之前的悔悟来看，师父与师娘从前必然有一段甜蜜恩爱的过去。不过师父与师大哥不肯父子相认的事情，不但苦了师父，也苦了姐姐你。我有什么好苦的？既然他做了决定，就代表他并不在乎我，我又何必为他牵肠挂肚呢？糟了，看来师父遇到了难解的结，这样下去会很危险的。对了，姐姐，你不是捎信去找老禅师了吗？他什么时候会过来？照理说应该这两天就来了。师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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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要管我，出去。师父，出去。阿弥陀佛。大师您终于来了。师父他阿舍，你遇事怎么还是如此冲动呢？师父干什么？大师他来了。他怎么会来的？是我和阿舍叫他来的。你们叫他来干什么？师父，是我们看见您最近心神不宁的，所以不要说了。你们真多事，不敢有劳大师来看石头。你看我，我看你，除了地方不同，其他又有什么不同呢？大师教训的是你的面色很差。这两天石头睡得不好。那我们到院中透透气如何？大师请。果然是个修道参禅的好地方。大师过奖了。难怪你能在这么短时间之内化去你满身的杀气，甚至可以放过那些你眼中所谓十恶不赦的罪人。这全是大师点化之功，石头才能全然看破。你看见这块石头了吗？看见了。你取名为石头，那你眼前所见到的这块石头，你是放在心内还是放在心外呢？在心内。你是个行脚参禅的人，将这么大块石头放在心内，你不觉得累赘吗？所以你才睡不安稳，因为你将太多的红尘俗事放在心内，无法将它们抛却开来，而他们就像那块石头一样，始终是你沉重的负担。石头不明白大师所指的红尘俗事为何。你明明知道却避而不谈，足见你心魔已生。你们究竟跟大师说了些什么？说与不说又有何妨？你为何如此在乎旁人的说法呢？你应该知道，修道与练功一样，都会走火入魔。你的爱妻白玉不就是因为贪恋邪功而走火入魔吗？而如今在你修道的路途中，爱妻的死，儿子的不肯相认，已然成为你的心魔。你明明知道若是心魔继续缠绕着你，你必定会走火入魔。虽然你不想走入魔道，但心魔你却割舍不开。大师，石头倒想请教大师，你可曾有过一个妻子，还有可曾有过一段甜蜜温馨的过去？
你可曾有过一个儿子？而他却因为母亲的死，不肯与你相认。大师口中的心魔，却是石头内心埋藏的爱情与亲情。除去心魔，对大师而言是一句稀松平常的话，可对石头而言却难上加难。正因为他难，所以我要亲自协助于你。只要你冲破此关，必能修得正果。够了，不要再说了，我再也受不了了，我要离开你们，我要离开苦竹精舍，我要离开佛。师父，阿弥陀佛。大师，你们让他去吧。你们的师父心魔已生，若想除去心魔，必须要从祸源处着手，才能将心魔连根拔去。祸源处。是你，石头和尚，我们已经在这里等候你多时了。等我干什么？报仇。你应该知道，你不是我的对手。我知道，所以我才请我师伯来替师父报仇。张万里的师兄，久仰石头和尚，老夫乃赤鹰莫如风，听向阳所说，金鹰张万里是因你而死。你师弟的死是罪有应得，至于因谁而死并不重要。你倒说得轻松。我从小与师弟情同手足，虽然分开多年，这仇我必须要报。石头奉劝两位，今日的石头与往日不同，不会对你们手下留情。老夫不是来听你讲大话的，自然也不会以多胜少。向阳，我与石头和尚交手，你绝不能插手，听见了没有？是，师伯。老和尚，既然我是来报仇的，那么就不客气了。莫前辈大驾光临，宋青云有失远迎，请恕罪。前辈请上座。不必了，老夫非常后悔，无言坐下，当初更没有听你所言，如今才会落得如此惨败的下场。前辈又何须为此小小挫败而耿耿于怀呢？只要前辈仍旧有心，又何须担心大仇不能得报？没有想到你比老夫报仇的决心还要坚定。青云和前辈本来就是站在同一条线上，前辈失去的是一位情同手足的兄弟，而青云则是失去了一位挚爱的女人和半生的幸福。想不到你对血玉观音竟如此痴情。前辈见笑了。难怪你会如此坚决。不错，青云每每想到石头那个秃驴加诸在我身上的痛苦，我就恨不得吃他的肉，扒他的皮。如今老夫亦有同感，只是那个秃驴的武功实在太高，我自然不是他的对手。前辈务须妄自菲薄。前辈请。前辈的易容变声之术，早在20年前便已驰名武林，独霸江湖。对付石头那个秃驴，我等虽然不能力拼，但若智取，他未必是咱们的对手。哎，老夫苦练了20年的功夫，没有想到到头来却要靠着这易容变身的帷幕伎俩行走江湖。前辈，成大事者不拘小节，凡事只看结果，至于方法与手段又何必计较呢？也罢，老夫若未看清此点，又何须折返而回呢？是是是，多谢前辈。前辈肯助青云一臂之力，看来就报仇有望了。你打算如何？据我所知，石头那个秃驴正朝着白玉故居而去。
而此刻距离白玉的忌日还有几天，想必他会在那儿待上一段日子，这一来一往至少有个十天半个月的功夫，正好足够咱们从容布局。哼，我要让石头那个秃驴尝尝众叛亲离的滋味。白玉，我来了，只因为我心中怀有太多的思念，甚至于不像个和尚了。最近是我最难熬的一个阶段，一边是你，另一边是佛，我不知道该何去何从，心里面一片混乱，完全定不下来。我知道是因你而起，我会上山回到我们过去居住的地方，玉云山庄。那里有太多值得回忆的往事了，或许从中可以找出一条清楚的道路。此外，我会在你坟前诵念100遍《金刚经》为你超度，但愿能够为你洗刷生前所造的杀孽，早入娑婆。阿弥陀佛。请你出去。今天雷言雷语，请他出去。慢着，这是我跟你娘当年居住的地方，你为什么不让我进来？你应该知道你没有这个资格，难道你非要让我动手你才肯走吗？我知道就算和我们三个人的力量也不是你的对手，但是只要有我在这的一天，你就休想进这屋子一步，除非你杀了我。你为什么这么咄咄逼人？你为什么就是不肯原谅我呢？有的人值得原谅，可是有的人不值得。在你的眼中，我真的那么罪大恶极而不能宽恕吗？不光是在我的眼中，在任何人的眼中，你都是罪大恶极不能宽恕的。你真这么想？一个抛弃妻子而后又害死自己妻子的人，会想不到有这种结果吗？我并没有抛弃妻子，你娘偷练魔功我才离开她的，而当时我并不知道有你啊。哼，一句轻描淡写的话就推卸掉了所有为人父为人夫的责任。既然你推掉了所有的责任，那么现在你也没有这个资格想要进这屋子的权利。我从来没有想推卸责任，我也一直想对你弥补，可是你一直不肯给我机会呀。你不觉得为时已晚了吗？只要你肯给我机会，那就不晚。倘若我娘没死，我或许会给你这个机会，但是现在你死了这条心吧。你很绝情。哼，那得要看对谁。
既然你这么想，我也不敢再强求让你给我机会。我只希望你让我进屋去看看。你别想碰我娘留下来的任何东西。我保证不碰你娘留下的任何东西，我只进去看看。你要想进去，你就先杀了我。你以你的狠心，你不是做不到吧？今天我只是进去看看而已，你为什么非要阻拦我呢？当初你不屑一顾地走了，如今你又何必假惺惺地回来装模作样呢？这看来今天我是进不了这个屋子了。你错了，你不光今天进不去，而是永远也别想进去。既然这样，我进我自己的书房总可以吧？那里没有你娘留下的任何东西，我想你也不该有任何意见了吧。师父，你可回来了。阿莎姐姐她不要吵我，我要静一静。我看呐，不但得替他葬父亲呐，临了还得把他也给葬了呢。就是嘛，你看他病成那样，就算肯花钱找大夫给他治啊，八成也治不好了。是，没错，这种赔钱的买卖我可不做。走吧，要花钱呢，还不到怡红院呢。对，哎，麻烦你找辆马车过来。我才不管这事儿呢。等等。这位大哥，麻烦你帮我找一辆马车。哎，好了，这个交给我了。谢谢啊，这位姑娘可真是个好人呐、啊。这位姑娘真好，哎，这卖身葬父的姑娘可有救了。阿德，姐姐，她还没醒过来，快了。等这碗药喝完了应该就会醒了。哎，对了，他爹的后事办得怎么样了？都已经办妥了，坟已修好，现在就等他醒过来。这两天你也够累的，照顾他都没睡觉。姐姐不也一样吗？东奔西跑的张罗他爹的后事。哼，出来走走也好，免得留在金舍师父对我们不理不睬的，反而更闷。姐姐别这么说，师父他也挺难熬的。我知道，我并不怪他，只是我不知道师父到什么时候才能突破此关。哎，你醒了，怎么样？这是哪儿？哎，这是药铺。药铺？我怎么会在药铺啊？啊，是姐姐把你给救回来的，你已经昏迷了两天两夜了。两天两夜，那我爹呢？我爹呢？哎，姐姐已经帮你将你爹葬了，就在城南的郊外。爹，爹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求求你们，带我去见我爹吧！爹，你看看你，你现在身体这么弱，你怎么去了？你就不要再逞能了。说实在的，我也背不动你，你的身子还挺沉的呢。对呀。等你休息好了，我和姐姐一定会带你去见你爹的，好吗？多谢两位恩人。哎，别这样啊！谢谢。哎，你起来，起来，快起来！哎，姐姐，你去叫师父吃饭吧。还是你去好了。
师傅，吃饭了。你们先吃吧。师傅，还是一块吃吧，不然的话饭菜凉了就不好吃了。叫你们先吃就先吃，哪那么多话。师傅，师傅，请用饭。不吃了。是两位恩人给葬的，巧儿的命也是两位恩人给救的。当初巧儿就曾立下卖身葬父的木牌，所以巧儿今生今世都是属于两位恩人的。巧儿甘愿做牛做马报答两位恩人。哎，你不要恩人长恩人短的，更何况我们也不用你做牛做马，更不用你报答什么呀。是啊，巧儿，看样子我和姐姐都比你大几岁，这样吧，以后我们就管你叫巧儿妹妹。至于卖身葬父的事情，你就把它忘了吧。两位姐姐定是嫌弃巧儿，所以不肯收留。若是如此，巧儿不如一头撞死在父亲坟前，以报答两位恩人的救命之恩。巧儿，你别这样。巧儿，巧儿，这是干什么？你这样不是为难我们吗？姐姐，我看不如我们把他带回苦竹精舍吧。你在开什么玩笑啊？把他带回去，师父会骂死我们的。不试试看怎么知道呢？总比他这样一头撞死要强吧。姐姐，哎，你姐姐，哎，好了，随你好了。巧儿，你别哭了，你看这样好不好？我们把你带到我们家去，如果师父肯收留你，那便是你的福气。如果师父他不肯收留你，那我希望你还是回老家去，你看好不好？巧儿任凭姐姐吩咐。那就好。我们回去等着挨骂吧。师父，师父，师父，这位姑娘名叫李巧儿，她因为卖身葬父与我们相识，希望师父可以收留她在苦竹精舍。这里是师父修身养性的地方啊，你们把她当成什么地方了？现在给我找的麻烦还不够啊。师父，师父，你看，早就知道会有这种结果，可是你们偏偏还要试。巧儿，既然你与师父无缘，那我们也帮不了你了。两位姐姐请放心，巧儿不会给你们添麻烦的。哎，巧儿，巧儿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巧儿不想使两位姐姐为难，所以只想一直跪在这里，直到石头师父答应收留我为止。巧儿，你别傻了，就算你一直跪在这里，师父他也未必会收留你啊。巧儿自从来到这里就没想过要离开，请两位姐姐成全我吧。巧儿，你这样不更为难我们吗？巧儿，水也不喝，饭也不吃，真不知道他想干嘛，想寻死。他的个性也真够倔的，这夜这么凉了，我还是拿件衣服给他披上吧。以他的个性，就算你拿给他，他也不会接受的。不管怎么样，我还是拿给他吧。
巧儿，姐姐，哎，巧儿，夜这么凉，你又不吃不喝的，你再不披上一件衣服，你会冻死的。姐姐们若是为了我好，就请回去吧。倘若被石头师傅看见，他会以为巧儿毫无诚意，根本吃不了苦。巧儿，你知不知道你的诚意会害你没命的？巧儿的命本来就是不属于自己的，倘若不能留在姐姐们的身边，巧儿还留下这条命做什么？姐姐们快请回去吧，根深露重的，别让巧儿影响了两位姐姐。他进来吧，你也太多事了。师傅，师傅，师傅，师傅简直变了嘛！姐姐，你看你的急脾气又犯了。本来就是，师傅他也未免太过绝情。话也不能这么说，也许师傅有他的理由呢。药铺，阿德，带他进来吧。啊，你还不快去啊？是，巧儿，快起来，来，巧儿，巧儿，哎，巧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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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主人，看来他在短时间之内是不会走的。他要好，我就跟他好。看谁耐性好。可是主人，我们的粮食所剩无几了。明日你跟冷爷下山去办。那这儿呢？有我在，不会有事。主人，既然你不让他进去，他为什么还待在那儿不走呢？哼，我知道他要干什么。可是我不会让他称心如意。我来帮忙。巧儿，我们走吧。是师父。
师傅慢走，师傅再见。嗯，真没想到，巧儿又把师傅变回来了。是啊，师傅他又和从前一样了。阿德啊，没想到我们两个还真不如巧儿呢。姐姐，你吃醋了？你不是也一样吗？我才没有姐姐那么小气呢。你敢这么说我，看我怎么吃你！别跑！你来干什么？来祭拜。这里没有你要祭拜的人。石头出家前的法器名叫白玉，而此地埋的人也叫白玉，我想不会错吧？这里埋的是我娘，不是你的法器。或许你娘正是石头的法器。不，我娘没有你这样的丈夫。有或没有，该由她来认定，而不是由你认定。我娘已经过世，当然由我来认定。你太一厢情愿了。不管我是否一厢情愿，总是我娘的坟，不许你拜。石头既然决定要拜，就一定得拜。雷爷，石惊天，原来你也是个不孝之子。谁是不孝之子？难道不是吗？在你娘的坟前，你都敢舞刀弄剑的，难道不怕影响他的清净？你，我已祭拜完毕，先走一步，你们可别回来太迟，否则我就进大厅了。你说莫前辈回来了？是。前辈，嗯，哎呀，辛苦辛苦了。哼，每天吃斋念佛的，真是无聊透了。前辈只要稍稍忍耐数日，很快就可以大功告成了。哎，你的计划最好成功，否则我这个罪就白受了。前辈请放心，咱们这计划不正一步步朝前推着吗？那就好。哦，巧儿呢？表现得如何？哎呀，你这个侄女啊，表现得太好了，又能吃苦又能挨饿，尤其那出卖身葬父演得逼真传神，骗得那两个丫头团团转呢。哦，是吗？巧儿叔叔，莫前辈言过其实了，巧儿只求尽心尽力而已。既是前辈亲口夸你，想来绝对不假。哎，句句属实，老夫佩服得很呢。你瞧你瞧，前辈还赞不绝口呢。巧儿愧不敢当。巧儿，委屈你了。叔叔，你怎么这么说呢？巧儿理当为叔叔分忧解劳的。也罢，就算叔叔欠你的吧。宋新宇，你们叔侄两个人你一言我一语的，有完没完？老夫一天不当秃驴，正想大吃一顿，你们两个可别耽误我啊。是是是，酒宴早就准备好了，只不过稍晚前辈还得回去，请稍加节制，免得露出马脚。哎，我知道，吃多了喝多了，大不了回去我一言不语，钻进屋里头念几声阿弥陀佛，窝不了事的。青云只是提醒前辈，别无他意。哎，你放心，有你侄女巧儿帮衬，出不了乱子的。没事就好。其实青云也想跟前辈痛饮几杯呢。哦，眼看计划一步步的成功，巧儿又顺利地混了进去，青云的确是难掩兴奋之情。要不是前辈尚有任务在身，青云真想跟前辈痛饮个不醉不归啊。这才像句人话嘛，老夫岂是不重大局之人，只是这几天每日以青菜萝卜为食，难免有些嘴馋，
在言语上面有所冒犯，没想到让你担心受怕了。前辈果然快人快语。前辈，青云实在是担心大仇不能得报，所以才会小心谨慎，言语冒犯之处尚请前辈见谅。哎，你我既然站在同一条线上，老夫当然希望你做事处处谨慎小心，否则怎么能成大事呢？看来青云与前辈越来越默契十足了。好。怎么那么事儿？大白菜，大白菜了啊！大白，卖大白菜回去吧。算不错啊，这豆腐不错啊。马上就好。后屋地里种。这没人喂小白，好吧？不灵不灵了，有灵气了。向阳，那辆马车你看见没有？看见了。马车上面那对身穿苗疆衣服的男女你也见着了？都看见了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他们是石惊天的左右手。石惊天？石惊天是谁？就是石头和尚的儿子啊。他们父子虽然一向不和，但是难保日后石惊天不会帮助石头那秃驴，所以趁现在干脆把他们杀了，日后对付石头和尚就省了不少麻烦。他二人武功不俗，你要小心应付。我先走一步，省得被他们认了出来。你要记住，不论胜负如何，你要赶紧回来。嗯，是。朋友，为什么挡住我们的去路？想和二位买点东西。车上的货店家都有，你向他们买吧。我不要你们车上的货。那你要什么？我要二位的命。你有多少本钱？铁剑一把。看样子你本钱不够，我怕你买不起了。你的货有没有这么值钱还是未知数。哼，那你就试试看。向阳，向阳，师伯，你受伤了？小伤，不碍事。难怪宋军让我出来看看，对方的确身手不弱。他们在什么地方？应该是往城东的郊外去了。哦，你在这儿等我。真是没有想到啊，两位竟然是莫前辈的高徒，这是天助我也，天助我也啊。冷言冷语，有件事情也许你们还不知道，你们的师叔金英张万里已经去世了，是死在石头和尚的手里，向阳就是他的徒弟。师兄师姐，在下向阳。师父也曾找过那个秃驴报仇，不过没有想到闭关苦练二十年居然不是他的对手啊，所以我才找宋青云联手另寻报仇之道。是啊，今日在大街之上无意中发现两位，虽让向阳去除掉你们，不但可以削减石惊天的实力，更可以让石头那个秃驴孤立无援。只是没有想到两位竟是自己人，冒犯之处请恕罪。师兄师姐，向阳冒犯了。好了好了，不打不相识，既然是自己人，事情就好办多了。冷言冷语，石惊天这条命就交给你们两个了。前辈，此事或许不能这么办呢。怎么说？据青云所知，石惊天对令徒有过救命之恩，所以前辈让令徒去杀掉石惊天，恐怕怎么
这救命之恩比养育之恩还要重吗？这青云不便回答，只是此事多少使令徒有些为难吧。冷言冷语，你们真敢不听师父的命令？徒儿不敢。不过，不过什么？倘若师父真的要杀主人的话，那就请先杀了我和冷雨吧。畜生！前辈请息怒，令徒重情重义，前辈应该高兴才是。况且，这么尴尬的事情，要是换做前辈，想必也是有些为难吧。照你这么说，我们这仇就不用报了啊？不，仇当然是要报。不过石惊天却未必非除不可。此话怎讲？石惊天与石头和尚一向不和，倘若能够加深他们彼此的矛盾与嫌隙，使他们根本成为敌人，那么石惊天不就反倒成了我们的助力，又何必费尽手脚除掉他呢？倘若挑拨不成呢？那也无妨，只要能够随时掌握他的行踪与动向，有前辈在，他也耍不出什么花样来啊。你的意思是要我们监视他？不错。冷言冷语，你们应该知道，石惊天是我从小一手带大的，我教他读书识字，为人处事，我对他不是没有感情。要除掉他，这是一个万不得已的下下之策，我也于心不忍呢。因此我想到一个折中的办法，既能保住石惊天的性命，又不会妨碍我们的复仇大计。梦里有人将我追，却看不清他是谁。风儿由南向北吹，我却由东向西退。清晨醒来看见你，睡得很甜很美，只是面容有些疲惫，像是梦里将谁追。我知道你不轻易流泪，也不轻易让我伤悲。我知道